台南新化区的果菜市场用地未来到底是要做什么用途，一直是地方的民众因关心的议题之一。上港台南市议员林志聪就要求市府要赶紧来提出方案。而市府也回应，初步是规划要来改建成为公立的幼托中心，佮卫生所，带动地方的欢迎。台南市新化区所新建的果菜市场将在2021年6月完工启用。旧有的果菜市场用地未来规划，一直是地方民众以及民意代表非常关心的议题。上港台南市议员林志聪提出质询，要求市府听取地方民众的需求，让这块位在新化市中心的土地有效来利用。哇，这块果菜市场迁了后到这。哦，当然，咱都发局长也报告嘛，讲哦，啊，包括咱迄个教育局长，包括咱卫生局长啦，吼、哦，拢讲未来拢希望拢伫即块土地，吼、哦、啊，用1/3也好，1/4也好，起卫生所，起迄个咱市立幼儿园，市长安尼。你要支持无？台南市市长吴益泰表示，新化区旧有的果菜市场已经向国教署申请到增加经费，会规划出公立托育中心以及新建新的卫生所，并增加公园绿地，符合未来的需求。这当然阮是乐观其成啦，而且内面这块地是位在市中心，交通要道，六分外啦，交通要道啦，吼，啊，未来会当把一挂公共设施。哦，那你头讲的迄、那个幼儿园啊，是迄个设立遐，对家长来讲，哦，出入蛮方便。台南市议员林志聪另外指出，新化旧地点的果菜市场用地来兴建新的卫生所了后，希望市政府会当将旧的卫生所来保留，将这个旧有历史的建筑再利用，未来开放参观，成为新化新的景点，并提升地方的文化素养。记者陈嘉生、齐怡辉采访报道。